大户声音也太大了吧！这是我也睡不着，你这天天让这大户你烦死了呢！哎，咪咪，咪咪，该的呀，你弄什么呢呀？该的呀！我睡不着，我失眠了。这你睡不着，你弄我弄什么呢呀我失眠了，我想让你唱首歌给我听。这唱那首旧梦的歌，你唱歌给我听，我才睡着呢。你神经病啊！你半夜唱什么歌的呀？我睡觉刚睡着，我正做梦呢。我就想听你唱歌，你唱的好听，可是你唱我就睡着了，可知道？我失眠了，可知道？你是 KTV 去多了吧你啊？你半夜叫我唱什么歌的？我不唱。唱一段哟。你要想唱你自己唱。你睡觉就睡着，你喊我弄什么呢？烦人你！我的妈妈，这个呼打的像打雷一样的，每天这样，我是真受不了你。我干啥？我练口琴呀。你半夜不睡觉，你搁这练什么口琴呢你？啊？我睡不着，失眠睡不着，没有四个这练口琴啊，白天没有时间练。你睡不着下去，给我死下去睡去，死下去练去。怎么的呀？你可让人睡觉了啊？那睡不着你这吹口琴挨不死，你睡你的哟，又不耽误你睡。你现在几点钟了？我问你现在几点钟了？你搁这睡着了？我实在睡不着，那你陪我聊聊天好吗？我们聊聊人生，谈理想，谈未来。哪个跟你谈恋爱？谈什么恋爱？怎么谈恋爱？谈什么恋爱？谈理想，谈未来，谈什么恋爱啊？这么大年纪呢，谈什么恋爱啊？我半夜跟你俩谈什么理想？我谈你头要谈。我跟你，你不要惹我这个，你要不睡，你下去睡去。你不要再吵我睡觉了。睡吧。睡不着，老是来叫我，烦人。不睡了。哎。哎呦！你怎么的呀？翻来覆去，怎么干什么的呀？我这一晚上被你叫醒几次，我是一点睡意都没有了，我睡不着。怎么睡不着呀？你睡不着，你白天睡多了，你不困，你睡不着，你睡吧。那不是你一晚上叫醒我的吗？我这睡得真香的，你给我叫醒了啊！你睡不着，叫你怪我什么的？我跟你讲，你今天怎么给我吵醒的？你怎么给我哄睡着了？我怎么哄你？你睡哟，你不困，我怎么哄你啊？你睡哟，你给我哄我。那你睡，我哄你睡吧。这蒙头弄什么呢呀？蒙头好睡啊，这睡吧，这蒙头不亮，睡吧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干什么呢你？怎么了？你放这音乐，你是要给我送走的吗？啊？怎么送的？这不催眠曲吗？这个不是一觉睡到天亮呀，好睡觉呀。你是故意的，可是来问你啊？你是故意气我的吗？你这是想叫我一觉睡得醒不来，可是来？这催眠曲这个可知道？你是想换媳妇的，可是来？不怎么的你啊？你这想歪了，怎么这意思呀？不是这个意思。你是不是想叫我一夜睡得醒不来了，可是来？我就想让你睡觉来，可知道？那不换音乐，重新换音乐。你是脑有问题，可是来啊？你不喜欢重新换？我看你一晚上就是皮痒。干什么呢？我死下去睡去！哎，我死下去睡去！别跟上面说了，脑有问题可是你啊！怎么都不合你似的呀？我死下去！重新换音乐不干吗？我死下去！死下去！别跟上面说。